通过声音呢，我们让观众沸腾；通过声音可以渲染氛围和情绪。这里是蓝屏听，我是阿朗。关于剪辑中常用的氛围音效呢，我已经在这期视频和大家分享了一部分，但是还没完。所以说呢，这期视频呢，我会继续来和大家认识那些在大片中多次出现，但是又经常不被人注意的音效们。唉，经常羡慕别的 UP 主好多弹幕啊，而我只能自己做。新的一年，就请大家把新年愿望打在公屏上吧。第一个 ，ear ringing， 耳鸣尖锐声，我们在表现人物醉酒、生病等等精神恍惚的情况下可以用到。Come on, boy. No. 你怎么了？我。那么在受到惊吓时产生的懵逼感也可以用到。除此之外呢，还有这种比较尖锐的弦乐声，传说中的恐怖音效。但如果说你知道这种声音其实是理应是用水琴和角铜钢鼓拿出来的，应该就不会觉得太恐怖了吧？但除了在恐怖片中，在描述人物心理活动的时候，也可以展现人物的紧张、慌张的情绪以及悬疑的氛围。有时呢，也会暗示危险的剧情或者怪事即将发生。Drum loops， 鼓循环。鼓呢，作为打击乐器，它本身就会给我们庄严、激动且充满气势的感觉。我们会在表现人物正式出发去做某一件事情时用到。可以表现出强有力的这种气势。那么还有一类鼓循环呢，它的声音会比较低沉稳重，与人心跳的声音和频率都非常像，可以很好的引导观众去注意人物内心的这种状态。那么在电影《小丑》中呢，其实很多是在表现小丑内心活动时用到的这种不同的鼓循环。There's another spot that would work. Oh, I have to pay. Never mind. A mentally ill loner with a society that abandons him and treats him like trash. I'll tell you what you get. Bran 他会给人史诗感、气势磅礴的感觉，就像狮群在向你怒吼一样。在故事中呢，我们常预示危险即将来临，作为一种预警信号，我们可以使用它。在某些时候，也可以表现出人物内心深处的恐慌、黑暗。当然，在一些史诗级大片中，也可以用来配合字幕出现。Bram 听起来会比雾喜更复杂一些，因为这些声音呢也是声音设计师通过后期合成的。像 Bram 它就是由号角、铜管、爆炸、贝斯、低音长号、低音提琴、hit 打击等等多种声音元素后期合成的一种音效。当然，除了这些之外呢，还有很多我们叫不出名字的氛围音效，可以用来表现不同的人物情绪。但依然可以去这些网站上面下载啊。那么我也打包了一部分自己收藏的一些音效，我放到评论区第一排，大家可以偷偷的练一下，但是不要忘了3连哦。那么除此之外呢，我还想给大家分析一些我整理的一些觉得在音效设计和以及混音方面做的非常厉害的一些电影，大家可以利用假期时间不妨去看看这些电影来学习啊。我自己呢也是经常通过拉片来学习的，比如说我最近重温了一部电影叫做《1917》，很多朋友应该看过，它的一镜到底的长镜头非常受人瞩目，但是除此之外呢，它的声音设计也非常值得学习。那我
我来带着大家稍微拉一段哈。好，比如我们看这一段。 在表现紧张时，其实就会用到我们上期视频学过的嗡嗡声，以及放大动作声响以及呼吸声，来表现这两个人第一次出发去敌人战俘时这种极度紧张情绪。而在中途遇到战机时，这种紧张情绪又通过声音再次升级了，嗡嗡声逐渐加大，同时又加入了这种刺耳的弦乐声。 而在暗示危险来临的时候呢，就用了我们这节课学到的弦乐加上 brand 来暗示重大的危机即将发生。这些声音的设计组合其实都是非常有想象力的。那么我们通过这几节课认识的这些声音，那我们在看电影时呢，其实自己就能够自己去分析，然后学到很多了。那么剩下的部分呢，我就交给大家自己回去拉片儿还有分析了哈。好，那么这期视频呢，我们先到这里，下期视频再见，拜拜。